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墨西哥之恋。本舞4个8拍4面墙，前奏2个8拍，左脚起步。现在跟大家分享12点钟方向，第一节左脚做润把方块，进停右踏并退停左踏并。第二节同第一节做润把方块，但是要转到9点钟开始做，所以第一拍就要往左边踏出去，进停右踏并退停左踏并。第三节进踢退左转180，面对3点钟方向，进画弧前交叉退后。第4节左脚退停右左交换，在右停1拍，左脚踏转180，面对9点钟方向。第二面墙9点钟开始，我们口诀来带：进踏并退踏并转踏并退踏并进踢退转进弧前退退停前回前停踏转。第3面墙6点钟开始，我们数拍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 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4次3点钟开始。以上分享，谢谢大家。